公主，公主，公主莫怕呀。说他是又威武又俊俏，这明明长得又丑又老，一点也不俊俏。他都死了两个老婆了，他莫不是一个科奇鬼吧？公主，怎么？刘总管，你快去看，你看看出什么事儿了？你看他怎么了？这，将军，这恐怕是祭奠亡妻，入定游梦了呀。公主，公主，公主莫怕呀，公主。